菊花，唐·李商隐。暗暗淡淡紫，融融野野黄。桃令篱边色，罗函宅里香。几时惊虫路，时事妾残阳。愿泛金鹰舞，生君白玉堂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暗暗淡淡的紫色，温润娇艳的黄色，菊花曾在隐士陶渊明东篱的边上展现丽色，在罗函的庭院里吐露芬芳。菊花能够承受寒凉的秋露，可是却害怕夕阳的来临。我愿浸在金鹰舞杯中，为身居白玉堂中的明君所用。